在台南市长黄伟綽等人的陪同之下，立委林俊宪来到新营太子宫参拜，随后参与由溪北地区公庙联合替林俊宪所成立的宗教后援会造势活动。受赠期予太子宫主委柯清标，向征溪北358间公庙拢听林俊宪。另外，更是开474桌的宴会，5000外名的支持者到现场。议长区里里带领党内12名议员来徛台。有的人吼，嘛恁民进党的呢，走7、8档啊呢，啊恁俊宪吼，打走1档呢，啊你会烦恼袂？我讲阮袂烦恼，为什么袂烦恼？俊宪一路行来，心心念念都是为着台南市的建设。我都欠伊钱啊，食人一口，骗人一斗，哦，啊这实在吼。做人的基本条件。后援会会中包含大多数信赖之友会的成员，正前身兼民进党主席的总统赖清德，曾经提醒党内莫讲到2026选举，即马的大动作就互外界质疑。对此，林俊宪安尼回应：我根本就还没有开始竞选活动。这只是一个热身了哈，等我开始动了就知道了。低调再低调，虽然讲跟选举无关系，不过伫原台南县区的民进党赖系议员，拢亲向林俊宪联合服务团队的假压来走基层，相关建设争取嘛拢会讲到林俊宪，做求互伊提升知名度。台南市民所会采访报道。